谁在拆我菜地？方哥啊，就是他拆的我，我见他有点紧张啊。别害怕，没事，咱们是正义的，怕啥呀？理直气壮一些。干啥玩意儿？不是你贵姓啊？汪汪汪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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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汪汪汪，是吧？怎么？你们谁是这物业经理？我是副的。你是副的呀？啊，你副的跟掺和什么呀？哎，我副的。你副的，你有说话权利吗？不是我副的，怎么？你副的，你还好意思活着？哎，你副的，你一边站着。哎，站着。刚哥，刚哥什么刚哥？你说你一个正的老跟副的掺和什么玩意儿？凭什么拆我家菜地？你家菜地违建了。怎么违建了？哪儿写的违建了？我说这位业主，你怎么这么厉害呢？我怎么厉害了？我就这么厉害，怎么的？打听打听，谁不知道我王旺旺啊？锅碗瓢勺，煎烤烹炸，刮过鱼鳞，烤过腰子。我跟你说，我这人会功夫，知道不？妈的，你会功夫？我跟你说，咱这里边，我们田经理才真正会功夫的，人家是深藏不露。再说了，我们有规定，不能跟业主发生冲突。他有功夫，那当然了。你瞅长这样啊，跟电线杆似的，风一吹都得飘。我跟你说，哎、啊，你有功夫啊？你那功夫在哪儿呢？你怎么照这样呢？谁给你塑造的？啊，你露功夫我看看，给哪呢？这，这，副的你过来。哎，不是，你不是找郑的吗？别别别，人家郑的一天工作多忙啊，我找他干啥呀？刚哥啊，我回去换身衣服。咋的了？裤子开了。好汉慢走。来，你过来，咱俩聊聊来。怎么的？你找我聊更简单了？你是违建，必须得拆。来，你给我拆试试。哎，来，你快快快快干啥呀？你真拆啊？你不是让我拆吗？你没挨过削是吧？没挨过削。你信不信我削你？我不信。你信不信？不信。你哎，你也练过呀？练过啊。不是，你是哪个门派的？蛋黄派。你这个门有点偏呐。你哎，别动别动别动手啊。别紧张，蛋黄派这会儿不发功。你坐着，来来来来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位业主，你别老动不动就动手，咱有话好好说行不？我没想动手啊，我这不想好好跟你说呢吗？那行，你那是违建，你不知道吗？我违建什么了？我就在楼顶上盖个菜地，怎么能违建呢？那是公共的地方，谁让你盖菜地的呀？再说了，你盖菜地你怎么浇水啊？浇水我就整个管子，我跟着大门一开，哗哗四面喷洒，怎么的？你喷洒啥呀？你上面浇水，底下不得漏雨呀？漏雨我愿意，楼上漏水，楼下淋浴，哎，我就好这口，咋的？不是你好这口，你再把楼下淹了，你不得给人赔啊？我赔什么？我赔？还我赔？我告诉你，我没收的水费算他赚着。我说你这人怎么这么不讲理呢？我怎么就不讲理了？还有，你还在上面盖了个鸡窝，你养鸡对不对？养鸡怎么着？难道说我就想吃个绿色鸡蛋不行吗？喂养猪就算不错了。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你干脆别养猪了，你养只狗得了。养狗不行，养狗它汪汪汪影响我睡觉。那多好啊，对吧？它汪汪汪，你汪汪汪，你俩不正好配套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这是违建，你必须得拆，明白不？我就不拆，我跟你说明天就给你拆了。你拆我我拆怎么的？我蛋黄派我还收拾不了你这个不讲理的人，怎么的？别动手，我跟你说，我是最讲理的人啊。你讲理？我最讲理啊。街坊邻居，你们说我讲理不？不讲理。谁？你看看哪个邻居还讲理呢？他讲理啊，他讲理，他明天搬你家楼上去啊。啊，不就这小区你跟着掺和啥呀你啊？街坊邻居，你们说他讲理不讲理？听见大伙怎么说你？好，好啊，街坊邻居，你们跟物业串通一气欺负我是吧？以为我没人哈？好，我找我大姨夫，让我大姨夫收拾你们啊！哎呀妈，你大姨夫谁呀？我大姨夫谁？说出来吓死你！打个电话你就知道了。大姨夫，喂，大姨夫，你还在联合国总部开会呢？物业这帮人欺负我，大姨夫，你不过两天从联合国总部就回来了吗？好，放心，没关系。哎呀，世界的事儿大。大姨夫，我跟你说，你一定注意身体啊！这两天变天了，鞍山那边挺冷啊。怎么样？厉害不？厉害，
我第一次看到拿充电宝打电话的。这怎么的？联合国产的，怎么的？联合国产的。我跟你说，我大姨更厉害。我大姨。你大姨怎么厉害呀？我大姨出门脚都不带沾地儿的。你大姨飘着走啊？我大姨出门买菜坐飞机，坐直升机。哦、哎。我告诉你，北航现在为了我大姨买菜方便，修一个直升机场。哎呀，你就吹吧你呀、啊！老公，啊、咱们就哎，老公，哎，来，刚才我跟你说一半，啊、来，等，什么玩意儿？干什么呀？没看我在说话呢吗？有你吗不？这是谁呀？这是旺旺。哎呀妈呀，听这名字要咬人似的。什么要咬人？说谁要咬人？不是，对不起啊，你别误会，他是我爱人，跟我说点事儿 啊。他是你爱人呢？啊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不是。这腿没好啊，好。他违建了，在楼顶上盖了个菜地。哎呀，明白吗？哎呀妈呀，那不行。对呀、啊，他还养鸡呀、啊。那他更不行了，违建必须得拆，你马上停。说谁违建？谁违建？你违建，你长得就够违建的了。你瞅你啊，上下一边出。像那煤气罐似的，我跟你说倒了都不知道扶哪头。我看谁倒。哎，你是哪个门派的？蛋黄媳妇派，咋的？这怎么还出了蛋黄媳妇派了呢？都欺负我是不？别跟他生气，你怎么还跟人家动手呢你？喂，媳妇啊，怎么的了？漏水了，像淋浴似的。没事，我住在屋家着呢。好，哎，我说你们俩别秀恩爱了，赶紧的，我家漏水了，派人去收拾啊！哦，你家漏水了？对呀、啊，那不是个好事吗？怎么？你看楼上漏水，楼下淋雨，你赶紧回家洗澡去吧。万一楼下的被淹了呢？那不正好可以收水费吗？我不能挡着你生财之道啊！这是好事。不是，我说你们俩非得让我大姨夫来收拾你们吗？不是，啊、你别老大姨大姨夫的，吓唬谁呀？哎呀，刚子，就看他这样，他大姨跟他大姨夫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对你大姨大姨夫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对，忘了。哎呀，干啥呢？啊，家里漏水都漏成啥样，你咋还不回去呢？小红，大姨，小红，哎呀。这不老公啊，老公，这咱大姨，看咱俩长得像不？那个像不像倒没法说，不是那他是，我好像是你大姨夫。大姨夫，你看这咱俩也是头一回见，你看我们这刚搬过来，还没腾出空看你们呢。你和我大姨俩过得挺好呗？好，俺俩太好了，俺俩都快成不是东西了。这话咋说呢，大姨？你老公呗，私搭乱建，还到物业来跟你大姨夫闹事儿呢。跟我大姨夫闹事儿啊？媳妇，你干啥玩意儿？干啥玩意儿呢？啊！我就告诉你，不让你盖那个菜园子，不让你盖菜园子，你非得整，你还养鸡，你瞅瞅这给我教的啊，跟个落汤鸡似的。媳妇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错了。赶紧过去跟我大姨夫道歉，快点的。大姨夫，我错了，你赶紧派人把我家给我处理处理呗。那不行，你大姨夫现在联合国的事还没有处理完呢。大姨夫，你把联合国那事儿先放一放吧，我家这要紧的，先给我处理呗，行不？对，孩子都道歉了，咱就去吧。不是你不能走，从现在开始你就飘着走了，是吧？俺俩没有直升飞机，动不了地儿。那个，大姨夫。大姨夫，你就别磕着我行不？我知道错了，我知道错了呀。知道。第一，往后别吹牛，明白不？第二，别老光想着你自己那点小家，是你得想着大家。没有大家，哪来的小家呀？是不能太自私自利，明白不？明白。行了，等着吧，我拿工具帮你修去啊。这赶紧修。哎呀，大姨，你太漂亮了！我一进门我就发现你可漂亮了。大姨，哎，我跟你说啊。这个大姨夫呀，可挺好啊，比你以前找那几个强多了。哎，不是，媳妇儿，怎么回事？什么叫以前找的几个呀？哎呀妈呀，说漏嘴了，老公赶紧的，楼上还漏雨呢，惹事儿了。漏雨，快点，快点收拾。收拾啊，大姨。你别走，媳妇儿。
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跟我说你是跟我是第一次谈恋爱，这怎么回事？对呀，我这从谈恋爱到结婚就你这一个吗？他怎么说你前面还谈了好几个呢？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傻？你没看见两口子都不着调吗？啊，这俩怎么搬这小区来了？哎呦我的妈呀，这里边有护士啊！不行啊，还有人问你啊。